低温持续0度以下，野河冰封，冰层下的鱼还吃不吃饵呢？我们如何才能钓到它？大家好，我是悠然，钓鱼新观察，看清疫情，找到办法。低温进入零下已经1个多星期了，河面也开始逐渐结冰。那么此时野河的鱼在冰下面还吃不吃饵呢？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钓到它呢？今天我们使用3台水下摄像机，分别在不同的位置进行长达12小时的冰下观察鱼的活动规律，以便我们之后更好的进行冬钓。测试当天的温度是零下3度到6度，多云。上午10点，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的水面已经冰封，只有左侧这一点表面的冰已经融化，所以我们在紧挨着冰面的水草旁 1.8 米，正中间 2.2 米和芦苇旁1米的水深，放下3台水下摄像机，看看此时的鱼到底是什么样的状态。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1米水深的芦苇旁能否带给我们惊喜。摄像机到位，调整好角度，直至打窝1个小时之后，才看到有一条大鲫鱼从窝点上方游过。2个小时之后，左侧有一条鲫鱼一闪而过。此后多次单尾或成群从窝点上方游过，且大部分都呈上浮的状态。偶尔有条鲫鱼对着窝料来上一口，但立马就会离开，直至天黑都保持着这种状态。我们打开夜视功能，前期还是有鲫鱼从窝点旁路过，随着温度的降低，7点以后直至晚上10点半，就再也没有看到有鱼靠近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 1.8 米深水草边而且有冰层的水底鱼情是什么样的。上午10点，放下窝料和摄像机，原来深水水草区藏了这么多大鲫鱼呀！很快有鲫鱼对着窝料进行攻击，但由于水温低，速溶带融化慢，吃不到就离开了窝点。速溶带逐渐融化，胆大的鲫鱼开始逐渐攻击酒米，但也是非常的谨慎，吃上1-2口就离开。胆小的只敢从上方或旁边路过，直至傍晚，鲫鱼才多了起来，进食速度稍微加快。但由于天色渐暗，我们无奈打开了夜视功能，好像鲫鱼对红外线有什么感觉，逐渐离开了窝点，直至晚上10点半，再也没有回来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河中间 2.2 米靠近冰层的最深处是否会带给我们惊喜。同样是上午10点，窝料到位，调整好角度，10分钟后，一条鲫鱼从窝料旁边游过，紧接着一条鲫鱼对着酒米吃了一口便离开了。之后鲫鱼这样对着窝料进行了长达好几个小时的试探，胆大的吃上2口离开，胆子小的直接路过，一直到傍晚5点，鲫鱼才开始放心大胆的进食。同样由于光线问题，我们又打开了红外夜视功能，鱼好像受到惊吓，慢慢离开了，直至晚上10点半再也没有回来。这次我们在冰层下进行测试，发现鱼情跟之前有了很大的变化。1米芦苇旁潜水只有过路鱼，很少对酒米进行试探，而且它都处于上浮的状态。1.8 米深水草边也是冰层边，摄像机和饵料到位后就看到了不少鲫鱼，但也是处于长期试探的状态。傍晚才开始发窝，由于打开红外线夜视功能，鱼就逐渐离开了。同样 2.2 米最深处的冰层边下，鲫鱼也是进行了长时间的试探，直至傍晚天黑才开始发窝。同样也是受红外线夜视功能的影响，鱼离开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来。此次测试我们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出，由于水温的下降，鱼的试探时间延长了好久，几乎达到了6-7个小时才开始放心吃饵。所以这段时间建议钓友们进行野钓的话，首先打一个隔夜窝，选择深水水底有杂物和沟坎的地方，或者种草区深水的草边。第二天使用活饵进行垂钓，一般会有不错的收获。今天给钓友们提2个小问题：第一，1米的潜水且是多云的天气下，为什么鱼都是呈上浮的状态呢？第二，鱼对红外线有什么感觉吗？知道的钓友可以在评论区说出来，我们一块交流。好了，祝钓友们冬季野钓都能有好的收获。我是悠然，野钓只用事实说话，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点赞与转发，咱们下次再见。